胡老师最近买了这个电助力，发现了有一个问题，它就是它的电池有点小小的矿量有点异响，我们来看看。好，把我这个电池仓暂时打开，给大家看看里面是啥样子的。好，大家看看这就是电池，为什么说有异响呢？因为你看，听到没有？很大这个响声。它新买的电池这个做工有公差问题，导致了特别是在走一些林道的时候就会有异响，很烦。虽然不是个毛病，但是你听着不舒服啊。我们可以看到这里面是碳纤维的内管，然后这两个是水壶的两个孔，在这里贴一些海绵，让它整个向上顶一下。但是我觉得这个感觉贴海绵意义不大，因为这里其实还是挺空的，这个地方不是直接接触电池的，所以说我准备在这里给它贴一个啥东西，让它和这个卡得更紧一点。你看这个是电池，也就是说我在电池这里给它加一点啥东西。我想想，找了一个这个胶布，这胶布是挺厚的那种，非常厚的，可能有0.5毫米的这种厚度的胶布，给它贴一点上去，看一下有没有效果。好，把它加厚了一点，做一个很简易的，来试一下。啊，我这里也贴了一个，就是双重的，可能有1毫米的这种插吧，来放进去试一下。好了，你看这两边基本上没有矿量了，按不进去了，但不知道这种长期使用行不行。那边螺丝也扭紧的，应该明天进山试试吧。好，第二件事情，胡老师吃的有点猛，我准备给我后下叉贴点胶条，我买了这个胶条防撞，你看这个碳纤维的，已经被撞了一个吹了，我很心疼。你看这些螺丝凸起来都被撞了一点。你看为什么要贴这个？大家可以看我的吹克就知道了。直接被撞出一个窝，全是掉漆。幸好吹克是铝合金的，随便撞无所谓。但是那个碳纤维的我就心疼了。好，准备好，今天准备来骑一下。你看我贴的这个贴纸，希望它能帮我防撞击吧。然后上面也贴了一个这个曲柄的这个东西，胶条也在这里，但它是橡胶的，也经不起几次撞，反正安装上去吧，试一下。等会儿。说实话，刚刚骑了一下比较平的这种上坡是没有任何异响的。等会儿冲一下大冲击，走那个黑道我经常走的。好了，可以看到面对这种大冲击的时候，整个车子非常安静，没有任何一点异响了。所以说大家如果有电车的话，也有这种类似的毛病的话，矿量的话，可以试试这个方法。好，我们这期节目就到这里了，下次再见，拜拜。